风娃娃做好事。花丛中有许多可爱的小朋友在吹着蒲公英玩耍。风娃娃见了，也赶忙在花丛中陪小朋友一起玩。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使劲吹了一下这些漂亮的蒲公英。蒲公英就像降落伞，飘得满天飞。小朋友也跟着鼓起小嘴巴，使劲吹啊吹。在花丛中追着降落伞四处奔跑，玩得可开心了。风娃娃也开心地笑了。